演艺圈就像个健忘的老人，输给了时间，也忘记了很多曾带给他无比璀璨精彩的演员，而乐嘉彤就是被他遗忘的对象之一。提及乐嘉彤，虽然很多人都对他的名字有些陌生，但对于他在《情深深雨》中塑造的陆梦萍却依旧有着清晰的记忆。彼时出道不过两年的他，不仅青春年少，更是有着不输于赵薇、林心如这两个女一号的美貌。然而乐嘉彤却因为对陆梦萍这个刁蛮骄纵大小姐的传神塑造，让很多观众对她都是十分不喜，甚至看到她被欺负后，不少人更是拍手叫快。但即便如此，随着《情深深雨》热映，身为主要角色之一的乐嘉彤不仅红了，更是接到了不少片约。可惜的是，乐嘉彤虽然星途一片光明，但他本人却志不在此，因此哪怕他刚刚从北影表演系毕业，转身就与何嘉怡、白雪、杨若溪等三人一同提名了新四小名单，但他依旧在婚后果断地选择成为了家庭主妇，告别了演艺圈。虽然放弃了事业，但幸运之神依旧眷顾着乐嘉彤。她的丈夫朱瑞虽然出生大富之家，但他却不仅专一，更是贴心，每日都会早起给乐嘉彤泡一杯咖啡。至于朱家，虽然也是香港名流之家，但对于乐嘉彤这个平民媳妇儿也是从来没有轻视，更是给予了应有的平等与尊重，因此她的豪门生活也是十分的轻松惬意。光阴如箭，情深深雨播出已经18年了，而乐嘉彤早已不是当年的豆蔻少女，如今41岁的她已经是两个孩子的妈妈，但舒适的生活环境、聪明听话的儿子以及并没有不良嗜好的丈夫，却共同铸成了一道屏障，让岁月这把杀猪刀对她无从下手。所与其嫌弃自己的妻子为什么不如当年青春靓丽，还不如反思他这些为自己付出了什么，而自己又给予了他什么。毕竟生活是公平的，少了关爱，再好的浇花也无法一直绽开呢。特别声明，以上文章内容仅代表作者本人观点，不代表新浪看点观点或立场。如有关于作品内容、版权或其他问题，请于作品发布后的30日内与新浪看点联系。